激烈变成那个非常那个有张力的啊，变成到最后呢，我们都知道萧夫是为了阻止辽国侵略南宋，他挟持了他的兄弟，就是一定不可以这个对南宋用兵。如果他用兵的话，他就跟他同归于尽，所以他的那个
Thank you.